今天開始講什麼？就是最後中共國經濟的瘋狂啊！為什麼叫最後瘋狂？又花大錢了，又瘋狂開始借國債發大錢了啊！而且這一次花錢的方向更他媽縹緲，更不着邊際啊！兩會之後主題，這次花的錢幹嘛？這個瘋狂點，中共最後瘋狂的瘋狂點叫做數字大基建，核心點叫算力大基建，算力。計算的算，好吧，算力大基建，算力不是電，是算力，計算机算力，計算的能力啊。以前直播跟大家講過，中共國各级政府从去年購買 DeepSeek AI 一體機，到今年的龍蝦系統啊，一次一次浪費了上萬億資金。這些系統目前基本全都在倉庫裡面吃灰，但是吃一堑對於中共來講絕對不會長一智。所以在經歷了這1年多極其愚蠢的浪費資金後，中共2026年兩會之後開始了更轟轟烈烈巨大的浪費資金活動，已經很窮了，全借款幾百萬億，錢又不要了。有人說為什麼我們最近修橋修路修少了，錢少了，但是看一下啊，這個政府的數據，那麼借債借的更多了，去哪兒了？那農民也借不着錢啊，這個消費補貼也沒有了啊，去哪兒了？最近中共的政治局常委啊，7個豬之一，國務院副總理丁薛祥，先後在北京、河北和內蒙，專門對當地算力網的建設情況進行調研和指導工作。在此期間，丁薛祥多次強調，全國各地都要深入落實傻逼習近平的重要指示精神，加強推進全國一體化算力網的建設和集約高效利用，赋能經濟社会高質量發展。丁薛祥講，算力是國家綜合國力的重要體現，要統籌布局，有序建設，注重供需適配，算電協同，加快形成全國一張網，加強算力檢測調度，提升算力接入和精準匹配能力，把分散的資源整合利用起來，有效滿足多元化算力需求，進一步提升設施、模型、數據網絡的安全防護能力，增強算力系統整體韌性。我為什麼要把丁薛祥這段話說出來？因為如果你把丁薛祥這段話的算力俩字換成基建的，比如說換成高速公路、換成高鐵等這種詞彙，你會很神奇的發現，完全通暢的，幾乎一樣。比如說，高鐵是國家綜合国力的重要體現，要統籌布局，有序建設，注重供需適配陸鐵協同，加快形成全國一張網，加強高鐵檢測調度，提升高鐵接入和精準匹配能力，把分散的資源整合利用起來，有效滿足高鐵多元化需求，進一步提高設施、模型、数據網絡的安全防護能力，增強高鐵系統的整體韌性。我操，完全用，什麼都不用改。念一遍，大家明白啥意思吗？丁薛祥是今年两會後，習近平、李強、老丁3位同志反覆強調算力，中央政治局常委。這個和當年中國搞大規模基建的時候，總書記、總理、主管經濟的副總理反覆強調一個模子。所以大家想明白了嗎？就是算力現在搞的這個全國的大規模算力建設，這些話當年中共在什麼高鐵啊、高速公路啊、大數據中心啊、光伏啊、芯片等不同類型的基建中說過無數次，全是類似的。所以現在中共強調的這個算力，等於中共又在一個新的賽道上開啟了基礎建設了。中共應該試圖在用一種換湯不換藥的大規模基礎建設的一種模式，套個外殼，本質一樣，换成算力，幹嘛？來試圖重新拉動已經快速下墜的國家經濟。有沒有戲？只要這人不傻逼，全明白。這麼幹的唯一作用就是中共更快的嗝屁，促進中共更体制更快速的崩塌。
在此之前，中共已經花費了數百萬億，咱們都知道投資什麼高鐵呀、公路啊、芯片、光伏、儲能等等，到現在幾乎全部失敗。為什麼？就是這些投入的領域沒有能夠任何產生整體利潤的應用生態，行不成。再往後推，為什麼？因為這些玩意兒全是政治任務導致的，而不是出於經濟目的。比如說你幹個高速公路，如果你就修北京到上海、上海到廣州這樣路段的，絕對可以盈利。但是中共的政治要求叫區域協調發展，形成共同富裕。而且如果不能形成共同富裕，各地區之間区域經濟差距太大，容易形成区域间差距导致的維穩風險。那全國就要一盤棋一起幹，所以全國都建高速公路，而且建設高速公路還是全国各地方政府官員拉動當地 GDP、彰顯政績最重要的途徑。最終全國到處建好的覆蓋各地的高速公路網，就成了一個極其巨大的債務包袱。偶然的一點盈利根本就擋不住剩下的什麼高鐵、光伏、芯片，以及現在要爆雷的電動新能源汽車等，都是一樣的邏輯，都是一樣的。那這些基礎類建設項目失敗，我講了原因一樣，都是政治目的出發，所以經濟賬不重要，不算經濟賬，花這麼多錢白花那麼由於這種白花的錢，中共現在中央到地方政府以及城投公司大量基建中產生的負債已經成為巨大的包袱債務都變成了很長期的大包袱債，但是不在乎不是不在乎，是沒辦法去在乎。可是講了，不會吃一堑長一智，吃一堑不長一智這幾十年來在基建領域中，中共吃了大量的虧，現在又轉移到 AI 這個賽道之後，開始重新玩一遍。AI 賽道基礎就是算力，那麼一提到算力基建，各方面力量從中央到地方各個領域各個環節發現，又都是我們可以有政績，我們自己還能私下賺錢，所以大家同心協力就把它又包裝成了中共國經濟的新希望所在你幹點什麼银發經濟幹點什麼他媽的什麼低空經濟都不能各地方都有利益，但是一幹算力全有利益。然後首先呢，這个事兒不用講了，傻逼習近平這個傻逼應該是最明白基建多虧的，但是小學文化好大喜功，哪兒他媽看得明白這他媽就是基建最容易被忽悠。一聽說應該搞 AI， 牛逼了，AI 底層算力牛逼， AI 就牛逼。我操，這麼幹那全中國或者全世界都可以掌控在手裡了然後這個玩意兒還能監控整個民眾的維穩甚至於這個玩意兒搞起來還能替代台灣問題成為明年我這個傻逼連任的重要砝碼等等。操幹，各級官員都喜歡，因為算力這東西屬於固定資產投資，能做產業園，可以發專項債，很容易拿銀行貸款，可以由城投操作而且很重要的是可以成為所有涉及到的部委和地方政府的政績。算力相關的名字都高大上， AI 大模型等等都是高大上中央一定調，全國迅速鋪開然後這種基本的這種算力，就是這個算力，由於對於這個玩意兒它的技術層面比傳統基建高得多，所以對於裡面這些花錢的認知檢驗監測，技術門檻高，認知門檻高，軟硬件組合水分大，所以裡面灰色收入所有相關部門都可以翻着翻去收，還很難審計出來，所以審計不出來你那個芯片今天賣的價格跟下個月價格就是不一樣的，對呀，所以你很多東西都可以在裡面去做，大家都高興，都高興這個項目唯一不需要去想的就是這些錢花掉了從哪兒賺，不需要想，政治目的是達到了，經濟目的誰愛想誰想所以呢，現在全世界建立算力體系的
各个國家做的經濟底層廣告系統啊、企業軟件呀、雲服務啊、編程輔助、內容生成、自動化客服、數據分析等等商業行為，對於現在政府搭建算力體系都不需要。中共政府中共國在現在經濟下滑裡面大肆吹捧算力和 AI 的作用，還可以讓整個國家大批傻逼民眾看不見未來，很沮喪。哎呀，一說哎呀算力 AI， 中共全世界領導又他媽有新的強力興奮劑了啊！然後算力一搭起來呢，算力的應用場景在什麼政務系統啊、城市治理、視頻監管、輿情分析、公安監督、內容審核、社會管理等方面全可以滿足需求，有算力了。但是有一點，中共國這次建立的所謂的算力大基建以及它的需求方向全是政府財政買單的，沒有政府財政啊，什麼政務系統、城市治理、視頻監管、輿情分析，政府不需要，別人不需要。所以這樣的只有從建設到花錢到維繫，全是政府的錢，換過來全是借的。而且以前搞的基建，好歹鐵道也好，鐵路啊、道路啊、什麼光伏、儲能，還能留下點東西，這東西還在這能看得見，有的還能用。但是算力這個東西更新換代很快 ，AI 的產業進化節奏是遠遠超越現在中共政府體制的決策速度的，所以大概率會出現什麼？一個地方政府申請簽卡制算中心上報，一層層核算，一層層審批，那麼半年多走完立項啊，下來以後又買了相關硬件，拿回來一搭建，結果他媽發現裡面的出現新構架、新芯片、新模型、新推理模式，原來的方案完全落後了。這時候怎麼辦呀？要符合，又得開始什麼立項追加投資，對項目打補丁，所以結果比傳統的基建差得多啊！傳統基建道路啊、房屋啊、港口、電網還能用，但是一旦算力落後了，系統落後，那只能留下高耗能機房、快速貶值的 GPU 群啊、極低利用率的算力中心和完全依賴政府財政補貼才能活躍的運營系統。修一條高鐵用30年，但是算力就像中共各級去年買的那些 DeepSeek 一體機一樣，連3個月都扛不到，就全都100%到政府的庫房裡吃灰了。當然，政府現在幹的這個新的大基建，對於每一個中共國的老百姓是好事，因為這個國家都這麼衰退了，四處漏風了，完全臥床，全面休養，什麼都不幹。那倒台維持的年份還能多點再倒，但是現在用新的毒品催發剩餘的生命活力啊，又他媽幹大基建，那就只能死得更快了，好吧？啊，某種程度確實是挺應該感謝這個傻逼習近平的啊，今年又要把海量資金遠超去年資金扔到完全看不到任何經濟效益的算力領域，讓已經瀕死的中共國經濟把最後這點力量趕快耗完。啊，讓中共國不得不死的局面快速的完全變成真實的現實，那我相信每一個中共國的真實的老百姓民眾啊，就迎接好日子就快了啊，好吧啊，其他都不說了。哎呀，高端可不是嘛，國產芯片很差，而且關鍵它的良品率太低了，就是中共國算力現在搭建國產芯片良品率太低了。就沒有市場化體系習近平確實是加速特別棒，在這一點特別牛逼啊，一己之力把中共這麼快搞垮了，很佩服，好吧啊。世界 AI 產業國家成不了，早10年也成不了，你做算力的你還不明白嗎？中共國他媽的有防火牆啊，你搭了算力，你的基礎數據從哪兒來？人家的算力全世界都能用， XGDP 全世界都能用，中國人能用嗎？中國人幹他媽豆包，國外的全世界的人誰會用啊？啊！所以你說怎麼中國早10年幹就起來，不可能。哪一個閉關鎖國、自己封鎖的國家，現在全世界連美國都知道，產業鏈結合，一個東西起來必須是世界性的，才跑得起來。這他媽的，結果你幹這個東西，我操！你想你不解除封鎖，
你想把它做起来，那纯扯淡的，纯扯淡的。